咱们的皮卡还是适合停在户外。现在床上铺这个4件套有点太热了，但是我最近没有时间哎，等忙完我就把那个薄的给它换上。躺在我的升顶房厢里，2个窗户大开，这种感觉还是特别好的。而且因为现在温度越来越高，这个升顶帐篷其实就相当于一个大帐篷吧，在车顶，然后这个温度也是比较高的，所以在车里边现在穿短袖一点都不冷，这种感觉真的好放松，好放松。最近清明时节，到处飘的都是柳絮。这会儿能好一点，我才把门打开让它通通风。刚才的时候真的太多了，我怕全部都飘到车里边去。上边2个大窗户也开着呢，让它通一下风吧。上一次自驾游回来，车子脏成这个样子，到现在还是，因为最近实在太忙了，抽不出时间去洗它。因为咱们过几天可能就出发呢，出发前我再把它好好洗一下吧，洗一次然后就直接走了，洗得干干净净的。因为现在这个样子真的好嫌弃它，谁看了都觉得好脏啊。这个尾门这里，它蹭的这个黄色的好像有点像油漆，我都不知道啥时候蹭到它的。不小心放进来了一只蜜蜂，应该是蜂吧，它找不到出口。烧水壶，我们烧点水，没有水喝不行。忙里偷闲，然后出来露个营。那最近呢，因为我一直在卖我挑选的这个新疆干果嘛，而且最近这几天库存已经剩少量的了，然后卖完之后咱们就出去旅游去了。现在和田大枣在给大家做活动，就是感谢大家长期的一个支持哈。我给车里边也放了一瓶胎菊，因为这个东西喝着的话太好了，我就每天喝水会泡一些。大家看到了吗？这个泡水喝，泡开之后好漂亮啊！那有的朋友说我不认识它，对的，因为这个东西在咱内地是没有的，它是生长在这里新疆昆仑山3000多海拔的一个悬崖陡壁上，就是高寒地区的东西，它的价值性成分才会比较好，所以建议咱们每天去泡水喝，益处多多。再过几天就要启用车里的空调了，咱们这个空调是单制冷的。好好闻，特别好喝，很清香。门打开，凉快很多。露营的这个地方是有河流的，因为我比较喜欢有山有水的地方。有些朋友问我，果冻你这个会不会漏水？不会的，因为咱们上一趟出去也经历了下雨天，怎么可能会漏水呢？然后也经历了一个超大风，就是在甘孜的时候，有一天晚上驻车嘛，那个风特别大，然后就我在帐篷里，虽然就是能很清晰的听到外边在刮大风，但是也是没有问题的，只是说这个帐篷呢，就是隔音效果会比较一般。如果像这种大风大雨天气的话，肯定是睡不好的。